房地产市场出现国际民退。12月27日，北京第三批集中供地结束。很显然，再来看2021年10月的北京第二轮集中供地情况，共计成交宗数十七宗，除茂源、华润各获得一宗土地外，其余土地均由国企拍得，国企拿地达到总成交量的 88.24%。 据华泰证券研究报告，在22个重点城市的第二轮集中供地中，央企、地方国企和民企的拿地额占比分别达 30%、 38% 和 32%， 较第一轮集中供地出现 5%、21%、26%的增幅。在12年前的2009年，房地产市场也出现过相似的国际民退情况，到了2010年就出台了退房令。当时国务院国资委要求不以房地产为主业的央企都要退出房地产，仅保留16家以房地产为主业的央企。比如2011年合肥宣布有19家国企退出房地产领域，2013年南京宣布33家企业退出。从集中供地的22个重点城市看，上半年房企抢地的热度丝毫不弱，下半年的两次集中出让却总体偏冷。国际民退现象背后有三个影响因素。一，从三道红线指标看，国企和央企的整体负债率明显比民企要低。二，从融资能力来看，目前央企及国企还具备融资的优势，融资的成本较低，类似国际民退的现象其实是暂时的。从当前逻辑看，民营企业遇到了较大的困难，导致民营企业拿地不积极，这时国企拿地的空间增大。